月色临成霜，夜长梦一场，暮影中沙中恍见旧模样，霜忽花灯满，如今梦已黄，人被酒来忘，怎不解衷肠。门外是故味萧瑟，一个人的心里若是当真有谁，是不可能只求自己的。陛下不喜欢提兰，但提兰还是可以再做一年的卫神吊坠。可愿将这纸鸢赠与朕？你没有罪愧，可是太苦了。转心雨无雨滴，如果你的身边有一个很好的人，但他每每出现在你面前，都会令你想起你最不好的那段过去。你有时候也想对他很好，可有时候你又忍不住想伤他。按照这样，你或许这一辈子都不可能爱上他。他心里也有许多说不出来的话。山间是命运纠葛，身后是蓝影去过，奢梦一刻流逝，抉择做难做，回首再看此刻是早中因果，命运颠沛流离，可寻得再也不会想做你的女人。提兰与陛下不曾长在一处，陛下曾见过怎样的四季风物，听过什么样的歌谣，如何过冬，如何相处，提兰想多了解一些。这人其实并不有十全十美才讨人喜欢，所以他们教你的你不用都听。在乎一个人肯定不想他难过伤心，